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今次嘅天气报告，我系梁浩明。沙漠强风信号系现正生效噶，而喺大范围嘅卫星云图，我哋可以见到啊，喺下昼五点钟，超强台风苏拉集嘅香港嘅东南偏东，大概370公里，预料向西北偏西移动，移向广东东部沿岸。按照现时预测，苏拉会喺听日稍后系会相当接近本港，对本港构成威胁。天文圖會在明早的2點至5點之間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，預料本港明日日間的天氣會顯著轉壞，有狂風大驟雨，風勢猛烈。受風暴潮影響，香港海水的高度會在明晚接近午夜至到星期六的中午是會明顯上升，沿岸的低窪地區有機會會出現嚴重的水浸。風暴潮帶來的影響是會視乎蘇拉掠過本港時的強度和位置，若果蘇拉是以現時的預測在本港以南掠過，風暴潮帶來的最引致的最高海水的高度是有機會與2018年山竹襲港時相若，但若果蘇拉是提早在香港以東登陸，在北面掠過，它的影響就會較小。海面是會有湧浪的，市民應該遠離岸邊和停止所有水上的活動。在雷達圖上，我們都可以看到和蘇拉相關的外圍雷達已經逐漸影響沿岸地區。本港今天的天色都是大致多雲，下午大部分地區的氣温都上升至32度左右。今晚和明日的詳細天氣預測是吹強風程度的偏北風，明日風勢是顯著增強，漸轉吹烈風至暴風程度的東北風，稍後離岸和高地是會達颶風，漸轉多雲，間中有狂風驟雨和雷暴，明日稍後雨勢有時頗大，海是有巨浪和湧浪的，明日的氣温是會介乎26至30度。而在大範圍的衛星雲圖，我們可以在西北太平洋見到另外一個熱帶氣旋，它就是強烈熱帶風暴海葵。我們預料海葵會在未來2、3日是橫過台灣以東海域，並且是移向華東沿岸，在那裡附近的人士記得要留意當地的天氣變化了。而至於本港的天氣展望方面，星期六風勢是會頗大，有狂風驟雨，海有巨浪和湧浪，而受一道廣闊低壓槽影響，下周初是仍然會有驟雨的。今次的天氣報告就講到這裡了，下次見。